Sharp 的无孔槽洗衣机啊，可以让我们省水、省钱、省时间哦。因为无孔槽的设计，它不会有内外2个桶槽，所以啊，也不会有水残留在这个中间的缝隙。在标准模式之下，最多可以省水到31%，达到50公升的省水量哦。它也非常的抗菌，因为有孔有洞，就会滋生一些细菌啊、霉菌啊残留在那边。所以啊，找掉了这些东西，你也不再需要找专业的人来帮你拆除洗衣机去清洗这个内外槽中间的那些缝隙，这笔钱也省起来了。它有超强的洗净力，是采用高速的海豚回转盘，有3D 上下左右的水流来帮助你做清洗。就好比啊，我们用手揉搓洗，保证让你的衣服洗得干干净净。因为没有那些孔洞，所以在旋转的过程当中呢，也不会伤害到我们的衣料哦。这款无孔槽的洗衣机啊，有11、12、13公斤3款。如果你想了解更多的话呢，可以加入姐妹的 VIP Line，有真人来回答你哦。